这个老达宝的歌你已经听过了。对。那么现在老达宝呢有一个组合，不知道您知不知道？我当然知道啦。我们现在知道的是老达宝这个村民组合啊，有一个新的青春的组合，那就是达宝兄弟组合。我在这里呢，要为达宝兄弟组合做一个大大的广告，因为我们中央电视台民歌中国栏目为达宝兄弟做了一个专辑，将在4月22号播出。我们也希望家乡的父老乡亲多支持达宝兄弟啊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请出这个达宝兄弟。达宝兄弟，有请达宝兄弟，有请。Harmonische
谢谢谢谢。